好，您可以帮我介绍一下这个中置萤幕它的一些新的功能。好，因为我们这个 ThinkPlus 4.5 代是全新设计的 UI，那它会在它分三个区域，那上面呢会有就是一些紧急的标示，比如说你手刹车有拉，然后安全带未熄就会在上面这个吧。那中间这个部分呢就会显示时速、档位跟转速。嗯，对。然后在下面呢，它会有三个大卡，那我们有六个东西可以选。那主要你可以比如说在电话，然后广播 USB， 那如果你有选择导航，也可以在那边。然后我们往右滑呢，就有一些 App 可以做选择。可以扩充吗？对，也可以扩充。那我们比如说我要跟手机连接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一个一连的手机互联的 App， 或是你要听音乐等等。那在 ARView 也可以做一些环境的观看。哦，360度。对，360度的。那我们这个系统还有一个是自然语音的功能，就是说我们可以透过自然语音去让车子去做一些功能的操作，比如说 Hello 小娜，我在哪？哎呦，开启广播，现在为您开启广播，很快，对，大概是 Hello 小娜，我在哪？关闭广播，现在为您关闭广播。很快，对，其实我们小娜的反应速度还蛮快的。这个是需要联网还是不需要？自然语音的部分是不需要联网的，不需要联网，对，我们是内建在里面的。Okay, okay. 那全车系统。那假设我今天把手机插上去的话，它是直接变成 App， 就变成镜像，对。哦，镜像。对对对，就是可以投射。对。那它本身支援那个Android 跟 iOS 都可以，对。Android iOS。对。所以用他们的系统也可以，然后用镜像的也可以。对。OK， 好，了解，谢谢你。不会。